老板好，我就直接说一些我叫陈金珠，我今年22岁，我身高1m60公分，我体重55公斤，我高中毕业了，我还没结婚，我家保来产，我家有6个人，包括爸爸妈妈、姐姐、妹妹、弟弟和我。我爸爸妈妈是农人，我儿子做工人。我介绍完了。感谢您。